开玩具时间。先我们要像这个什么猫，我的朋友，我下一个秒钟看到了他在哪？我要哪个？我们要开始玩具呢？猫，喵，看它可以做什么事这边。闭上眼睛。那就好了耶。我们要棒棒糖，这是真的棒棒糖。我们要吃。那我们全部不可以走入在这个盒子里面。小猫呢？看这边。哇，我要看哪些玩具呢？我没有这个东西，那我没有。我在这里。哦，小猫啊，真可爱啊！这一只才是一个蛋。这是。这个这太棒了！是要剪刀，这可不可以放这个？不是剪刀啊。快出来了，不可以！什么这些年有一只啊？他们可以开吗？什么可以开？在这边有。那我们就开。因为我看到别的可以在这边。这是什么？这边。那怎么办呢？可以开它。哦，好的。不要剪猫。剪刀小毛笔，我们有一个破掉了耶，这个。这边的好了，这边的，这好容易啊！走。那这边的呢？我们有一个。
个可能太大了吗？不是，是它的形状跟这个不一样。真的吗？真的。现在要看这个棒棒糖，它已经开了下，把你来吃它。所以这个，这个看就是吧，就是这个是这个，是。那我们要放我们的店在那边，所以我要放了这边，这边，这边。那它的脚呢？它的脚，谁可以帮我？对对对，它这边，谁可以帮我？Yeah, hold on. I need to pause it because I can't hold this and help you. 放我们的店在这边，我的店，那我可以放这个东西干吗？店怎么办啊？那对什么要吃东西呢？它有吃棒棒糖。好吃，妈妈妈妈。好累，吃不了。我要吃了。那为什么我说吃不了呢？那过了星期了。